大家好，继续分享这个膀胱经上的穴位啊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咳嗽啊、气喘呐、热病啊，再就是肩背痛都有一定的功效。这个穴位呢叫益喜穴，它在我们这个背部这个位置，在第六胸椎棘突下，旁开3寸。这个位置，益喜穴。这个穴位呢，自己也不大能够得到，最好是让家里有朋友什么的帮你推一推、点一点，或者是用这个一些工具什么的也可以。这个穴位呢，我比较用它多的也是对一些肩背的一些问题，肩背这块这个发板呢很紧呢，或者一些疼痛僵硬的，主要是对这个用它对这些症状进行缓解。再一个，它对咳嗽、气喘什么效果也都很好。这个穴位益喜穴，也不需要揉多，一般揉个1-2分钟就可以了。200下到300下都可以。背部肌肉比较厚的朋友吧，一般用肘尖就可以，用肘尖。肌肉比较薄的一些朋友，比较瘦的一些朋友吧，用这个指肚啊，或用这个关节这些地方也都可以。力度也不要太大，从轻到重吧，一点一点的给它点揉点拨。力度就是从轻到重，然后这个慢慢有个渗透的力，是最好的这个效果。益喜穴，主要还是对一些咳嗽啊、气喘呐、再就是热病、身上有发热的一些，再是肩背痛，效果都很好。这一块的疼痛，这一块肩和背的这一块的疼痛，点它效果都很好。益喜穴，好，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